是害了他们啊。我一直以为自己很坚强，其实我是个软蛋。我看到他躺在病床上那个样子，不敢直视他的眼睛。瞎扯！不问你，正给我穿衣服，我们马上就出门。来，我就等着你啊。我记得第一次见你面的时候，我还以为你是哪个老乡家的小孩呢。想不通，就你这小个子还比我大一岁，你说咱睡在一个炕上有十几年了吧，你长过一公分没有？你那些吃进肚子里的干粮都跑哪儿去了？光长心眼了。你那些个子本来就不低、是被你这个傻大个子给低。这一比呀，真是亏死了。你还亏了啊，这辈子大老婆。别说谁亏谁赚啊，再说你个小吧，这能有个小的好处。还记得那会儿咱部队首长的夫人们老把你当小孩看，成天惦记着，有点好吃的全都留给你了。我什么时候有过这种待遇？